吃了我就不咳嗽了，感冒就好了。哎，我怕你想不起来，我贴在这儿提醒你啊，一天吃2片，早1片，晚1片，记得吃药啊。哈哈，又差点忘了，这个。桑拿了。这个就是5大鬼惑之一。这不是魂瓶吗？对，小三爷果然是小三爷。这个东西就是一个陪葬品，也叫谷仓罐，用来装五谷，以防死去的灵魂会饿死。这个东西除了雕刻精细，其实也没什么特别的。但奇怪的是，它能聚水。我们在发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它已经全身都湿透了，而且还长满了青苔。这个东西大凶，就是因为它有6个人在极短的时间内相继出事儿，而且这事儿非常奇怪。我们在内部检查的时候，专门调出了监控录像，发现这6个人在出事前几天都来过这仓库，而且碰过这东西。哎呀，这件事儿莫名其妙且诡异。后来这东西就没人再敢碰了。丁主管，你以前查过这个货物是吗？最好别多管闲事儿。小三爷想当牙柜这件事儿勇气可嘉，不过牙柜嘛，它是一个需要很多经验的工作，上手调查一点力所能及的，何必触这种霉头呢？万一也像那6个人一样，得不偿失。是。那您当年是不是就是因为怕死，所以没查下去啊？你是怕你查不了的事情被我查清楚之后，你很难堪是吧？你不怕死吗？怕，当然怕了，但是应该没你怕。淘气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不是有点吓人？民间传说，魂瓶里面就像是子宫，可以滋养魂灵。魂瓶把灵魂盖在里面，所以称为盖灵术。这上还贴着符咒呢。哎，对了，这个魂瓶所有的相关资料，现在还有存档吗？档案室里面都有。魂瓶事件涉及到6个人，但是巧合的是，这6个人都是在接触了魂瓶之后24小时之内出事的，3个是意外失踪，3个是自杀。但为什么接触魂瓶就自杀呢？你说这3个自杀的，他们会不会就是被谋杀了，伪装成自杀？有可能。
但是时间太久了，没有办法查证。我现在唯一的线索就是其中有一个死者的弟弟，现在还在11层工作。我准备去找他一趟。先生，你这工作，我觉得你得给保住啊！我觉得待遇不错啊，这够咱俩生活的。我跟你说，家里橘子快没了啊！男人需要有上进心。王一问，你呀，你就待在家里面，好好收拾屋子，好好做饭。等我回家，我会给你带来更好生活的啊！乖。杜冰秋，哟，还真是你啊！我刚好最近在找你呢，这么巧。你谁呀？我吴邪，刚来11仓的。你就是那吴邪？找我事儿？我最近在查魂瓶的事情，想向你了解一下情况。你哥也是受害者之一，你那儿一定有更多的资料。以你这个级别，想问什么？不得先请我吃饭吗？不就是一顿饭吗？没问题啊。你问魂瓶的事儿，是想做牙柜吗？啊，牙柜那些棘手的鬼货，是你想做就能做呀？还真是我想做就能做呀，这不是你们11仓的规矩吗？资料都在档案里呢，里面记着当时所能知道的一切。再说，这事已经过去那么久了，就算我真有什么遗漏，也忘了。另外，还有一件事，我不喜欢你，以后别来烦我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走时候门没关好，我这顺道拿出来看了一眼，不好意思啊。来，还你。坐那！行了，臭小子，长点记性吧你！哥哥我没空在这儿跟你掰扯，上。是。嚷嚷什么呀？这有问题！哎呀，你放心吧，这里已经全部清洁过了，没问题。
哎，你怎么又受伤了？什么叫又受伤了呀？哎，我没什么事儿啊。反倒这个事件，我有了新的进展。魂瓶牵扯到的这些自杀事件中，我查到了有个服毒自杀的人叫杜明夏，他有一个双胞胎弟弟叫杜明秋，还在11舱工作。我去试探了他一下，发现了这个。这不就是这架飞机吗？据我推测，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。30年前，这架飞机在西南边境撞坏了，撞进了一座古墓里。什么啊？有人进去查看，可能出了事。后来11舱的管事接到任务，将整个现场连同整个飞机残骸全部都存进了11舱里。杜明夏和杜明秋这对双胞胎兄弟，当时不知道是出于什么原因，也被带回了11舱。可以的。这个推测的方向是不是正确的？我们现在可以去确认一下。这照片里的魂瓶，的确是仓库里的那一个。你怎么说的都跟真的似的？因为30年前，这个飞机的事故现场，我去了。走，跟我去确定另外一件事情。我之前就查清楚了，酒窖里的飞机和这里的魂瓶事件是同一时间发生的，而且这2个鬼户的背后，牵扯到特别多的人，时间也很久远。反正不管怎么说，这一定不是一个灵异事件。之前我们也是这么认为的，可是我们查了很久，那几个自杀的人，没有任何他杀的痕迹。如果不是灵异事件，他们怎么会自杀呢？你干嘛？不好意思啊，手滑了一下。闪开，闪开，闪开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他怎么不聚水了？你看。真的没聚水。你那有水吗？多长时间了？快1个小时了。你看，这也太奇怪了吧？怎么一丁点水都没聚呢？之前我们可是一点水源都不敢拿过来。哎，你干嘛？
这个盖子能打开吗？不能上去，不能碰，拿着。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以前碰的6个人都出事儿了。你看看你，查这个事儿挨了多少回打？这事儿你别查了。我这打可不是白挨的。走，我们先回去。这个事情大概就是这样了。你不是号称推理肥王子吗？有什么想法？不敢当啊，不敢当小王子啊！天真，你受我的影响，你最近的这个推理的能力，我觉得也是大有长进啊。你跟我说的那个看法，我还是比较同意的。我觉得这个事情它就是人为的，但是呢，你现在要搞清楚这个飞机失事的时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。再一个，你得知道这个双胞胎人家为什么被带回了试衣舱。你光凭几张照片你就让我给你答案，那我又不是神仙，对不对？我是福尔摩斯吗？我是名侦探柯南吗？对吧？我不是，但是我有一些爱因斯坦的基因，但是我也不能胡说八道。喂，什么声音啊？天真。天真，这通着呢。天真，喂，胖子，哎，什么情况啊？怎么了？我说着你可能不相信，可能有人想杀我。要杀你？在实习舱里有人要杀你？你不是那什么吗？你不是求财吗？不至于吧？这说明我们可能猜对了，这个事情背后有隐情。我现在查这个魂瓶，有点害怕了。用不用我过去一趟啊？不是我去了也没用啊。不是你在里边，你一定得自个儿保护好你自己啊！我跟你说，胖爷，我想为你2肋插刀，我都不知道往哪儿插。你不光要保护好你自己，我提醒你啊，你身边的人也要保护好了。记住我的话，这实习舱里边都是变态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实习舱里都变态。上一句。你不光要保护好你自己，你还要保护好你身边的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看，你一查这魂瓶就出事儿，你身边的人就会认为这里边有隐情，所以这事儿就会蔓延开来，越闹越大，越闹越大，你就越来越危险。哎，对，喂，嘿，嗨。
一去11仓就能见到我。左边是丁主管特备部，右边是卫运部。走右边。你是哪个部门的？我是卫运部的，那咱俩不是一个部门的。我是特备部的。好的。我对那个王俊义的身份有很多疑问，你帮我查一下那个猎头公司背后到底是谁在做。这边还有一条啊！走。可以。快点啊！哎，走啊！哎，这次怎么出发这么突然？一点准备都没有。我有不好的预感。二叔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们？是。我就说嘛，平常你准备的特别充分，这次边赶路边准备，这么草率，不是你的风格啊。那你说说，我看你猜的对不对？猜测是不敢啊，但你动机不纯啊。到了雷城再告诉你。哎，这是我根据流丧听出的地向和走向推理出来的大概方向，你把它给背下来，啊。早，张大爷。早，睡得好吗？还不错。给你一瓶东方特饮，为了鼓励你戒烟，给你提提神。怎么还有字儿？你朋友送过来的，说对你的期望都写在这上了。想着品，死胖子！看你眼神怎么那么奇怪啊？因为维运部和特备部的人关系向来不好，已经很久没有出现这两个部门的人走在一起的场景了。哦，我还被警告了呢，再跟你们特备部走这么近，我就会被降级了。那你们要是两个不同部门的人谈恋爱了？11仓不可以办公室恋情。我买了点东西想给你送过去，你住哪个房间？
你让宿管放在0321就行了。怎么了？带我去趟监控室。这个人是谁呀？他昨天晚上想杀我。啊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但是昨天晚上太黑了，我没看清楚他长什么样，而且还让他跑了。你报警了吗？我没有证据，只备了案。他身高不高，体型很瘦小。那小白，你跟着他，看他去哪儿了。不见了。看来他是早有预谋的，而且对11仓地形很熟悉。我们现在只能把他照片打下来，然后一一做筛查。嗯。哎，你这是去哪儿了？你住哪个房间？你让宿管放在0321就行了。你不会是怀疑我吧？我之前就跟你说过了，骗不骗我是你的事儿，相不相信你，是我自己的事情。跟我走。干嘛？去了你就知道。你喝点什么？我随便，喝什么都行。那我给你冲个香飘飘吧，这挺好喝的。你坐。啊，好。血管。哦。你住在这儿啊？对呀，这工作方便一些。你住这儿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呀？那要出什么事，出什么意外，我上哪儿找你啊？哦。那个，你说吧，小三爷。你先说。你先说。你先说。好吧。我觉得昨天袭击你那个人会不会是杜明秋啊？现在只有他有嫌疑。不管是不是，反正他一定是有所隐藏的。嗯。所以一会儿啊，我就找一趟他。小白，这件事情马上就会水落石出的，在这个期间，我们作为合作者，我们必须要相互信任。所有跟案件有关的事情，你必须毫无隐瞒地告诉我。没问题。
就是你。怎么了，小云三？找我单挑啊？啊？哼，是不是上回挨揍没挨够啊？别打！别打！别打！我没空跟你废话啊！我来是要问你几件事情。站起来！站起来！转过来！你摆这个表情干什么呀？弄得我好像在欺负你。你到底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为什么不想让我查你哥的事情？为什么？我哥是自杀，哪来的凶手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们换个思路啊。假设你跟你哥的关系不好，他死不死的你也无所谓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现在手上拿着独家资料，只要你愿意跟我分享，就能得到好处。你为什么不跟我分享？而且，你知道这个事情的第一反应是拒绝跟我透露任何的信息，你是不是有所隐瞒？我没有。你肯定有所隐瞒。我没有。你现在做的所有的事情，都是在帮这个凶手，但你又是受害者的家属，你没有理由去帮这个凶手，所以只有一个原因，你就是凶手。不是我，我不知道谁是凶手。你哥的验尸报告我也已经看过了，是死于尼古丁中毒。怎么样？感受一下。他杀错了。你说什么？死的人应该是我。你现在详细的跟我说一下当时的情况。我和我的哥哥都是被11仓收养的，进这里的时候年纪都很小，受教育也在11仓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，所以对这里的感情也不一样。从小我们就在11仓里玩。那个瓶子出现的仓区是一个老仓区，所以进出货物很慢。我们对那里非常熟悉。当那个瓶子出现的时候，我第一时间发现了异样。我的直觉告诉我，那个瓶子之前不在那个地方。于是我靠近去查探，我碰了一下，发现是湿的。那个瓶子正在往外不停地滴水，在死气沉沉、干燥的11仓里显得格外显眼。我非常害怕，觉得这是个邪物。不过也没有太过于在意。之后，
偶尔听说还有人看到过那个瓶子。我因为从小是被收养的，所以不太合群，也就没有参与过多的讨论。上次我就见过那个瓶子，特别邪性，我看了就一眼。我突然看到里面有个小姑娘，好像在冲我笑，突然一披头散发的，看起来有点像女鬼的一个人。我正准备仔细看过去的时候，突然有2只手从里面伸了出来，当时我真的差点没吓尿了。我告诉你们啊，真的，你们以后看千万别盯着他一直看，那双眼睛，我现在想起来头皮都发麻。我跟你们说，之后就开始出事。当时查案的亚贵告诉我们，所有出事的人都碰过那个瓶子。他封死了瓶子，然后在11仓里继续调查，还有谁碰过这个瓶子？我因为太过懦弱，不敢承认，害怕自己会被关起来。可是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没过多久，我的哥哥居然死在了我自己的房间里。我忽然意识到，是我碰过这个瓶子，死的人应该是我。我更加害怕了。我思考了很久，决定隐瞒下去。同时，你也了解到，这不是一个灵异事件，是凶杀案。你害怕？害怕凶手知道自己杀错了之后，会回来找你，所以你隐瞒，不报警。我今天去见过杜明秋了，他跟我说，当时触碰魂瓶的人其实是他，而死的人却是他的双胞胎哥哥杜明夏。他给我详细的讲解了一下当时的事情经过，我现在更加确定了，魂瓶事件中的人绝不可能死于意外，更不是什么诅咒，而是被谋杀。因为只有人才有可能认祖守。那我明早就去报案。你干嘛？我检查一下呀。不行。我刚才不是说了吗？不是什么诅咒，我保证。那这样，打开之后你只能近距离的看看，但是不能摸。说好了。你怎么说话不算数呢？你干嘛？小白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是不是等这个事情结束之后，这个魂瓶，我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？是，这些是死当的货物，过了取货时间，按规定已经属于11仓所有了。